面啊，下面第五个问题啊，贾永红来自成都，请问如果松解冈下肌等外层覆盖的肌肉的部位，是需要直刺吗？如果直刺，怎么配合运动呢？啊，这个问题非常好啊，因为肌肉啊，它是一层一层的，对不对？你用我们那个软件啊，我不有个软件吗？我不知道大家呢有没有这个软件啊，是不是买了这个软件啊？我这个用的呢是咱们美国的软件啊，美国的软件。如果呢，如果你要是国内也有软件挺好的啊，我看看啊，就是这个软件啊，你看它这个肌肉啊都非常清楚，而且呢，把这个回归啊，啊，你看看啊。这个肌肉呢，它是一层一层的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我点这里呢，它的肌肉呢，你看它会一层一层的增加和减少，啊，看减少一层一层的扒掉啊。那么从后群来说呢，我们看它的肌肉啊，从后群来说，我们这么看吧，我这左手还不会啊，你看这多少层，一共有八层啊，这个肌肉有八层。所以呢，那你说这个冈上肌、冈下肌，它被斜方肌覆盖了，那么你扎到表浅的呢，肯定是扎在斜方肌的。那我肩胛下肌，不是肩胛下肌，我这冈上冈下没有松解啊，那这个怎么办呢？啊，这么的，你有两种办法，一种呢，你直接斜刺或者直刺，就扎到深层的筋膜。扎到这个冈上冈下啊都没关系，这是很类似，因为冈上冈下贴的肩胛骨了，它上边是斜方肌覆盖，那你呢就好像盖的被子，一层棉被两层棉被上面再加个毛毯，所以呢，那你扎你怎么知道你扎到就是最底下那个呢？那你这样子啊，就是直刺进行呢提拉松解，你提拉的时候你不扎到这个深筋膜了吗？你一至臻一运动，你一提拉它就松开了，松开了以后呢，你说你运动，你这个时候你没法运动了，你扎在肌肉里面的针，你运动它会痛啊，啊，这就错误了。所以呢，第二点，你把这个针提上来放到第二层之后再运动啊，之后再运动，这个所有相关的各层肌肉都会得到松解。要不说运动是核心，你要想让病人运动，这个针一定要在第二层，要在这个疏松解地组织浅筋膜层，浅筋膜层如果那里有一个针在那里，它一运动，这个针的张力啊，这个针的力度，松解浅筋膜的力度会直接传导到深筋膜，所有层次的肌肉的深筋膜都会得到松解啊，这就是运动的奥妙啊，运动是核心的，如果你浅刺的话不配合运动，那这个效果呢就差很多了啊，这个效果差很多。所以呢，我们说运动是核心，你不管是直刺、斜刺，最后都平刺以后加上带针运动，我们叫动态留针。这个动态留针呢，你别小看啊，它能所有层次的肌肉通通松解啊，通通松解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说这个问题呢非常好啊，大家呢有时候很困惑。我到底扎到哪一层呢？如果你都不会扎，你就扎第二层，完了通过运动来解决这个问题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啊。但是如果你扎到第三层，通过至臻提拉和极限提拉，这个效果呢非常快，甚至呢你不用运动或者很少的运动就解决了，就解决了啊，这个非常有意思。我现在的临床做法呢不像最初阶段，最初阶段呢我们动筋针还没有问世呢，我都是用毫针做的，但是呢毫针呢它就很有限度，运动的呢就要多次数八到十次，现在我用动筋针来做了，用不着了，做个两三次活动两下子马上就开了，就松解了啊，这个就很有意思啊。是陈德成。